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大家好，欢迎收看小贝的游戏视频。今天我的世界迎来了期中考试啊，哈哈！第一轮考试就是我们的打僵尸挑战。哈哈，我们小菜鸟拿着个小木剑，选择在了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来挑战僵尸了。可是我们的小菜鸟啊，你的这个战术准备有点不够啊，2个小小的僵尸就把你给打败了，什么装备都没有，而且这么快就输了。小菜鸟，这轮考试你不及格啦。下面看看我们高手的表现怎样呢？哇塞，你看看人高手，考试之前就吃了一个金苹果，而且带了满身的这个钻石铠甲，还拿了一把彩虹剑。哇塞，高手挑战的这个难度完全跟菜鸟不是一个级别啊！高手要挑战的是一个僵尸突变体，根本就不怕太阳，而且攻击力超级强悍啊！哇，我们的高手真的是这个操作很风骚啊，居然还趁着战斗的间隙吃了个金苹果。哇，这个僵尸已经被打倒了第一次。高手你一定要小心啊！一个这个僵尸突变体，它一共有3条命啊！哇，不过我们高手好像掌握了一个小技巧啊，趁着他倒地的时候，疯狂的对他施展攻击，导致这个僵尸一起来就直接挂掉了，连续3次，这个僵尸3条小命都被打没了。哈哈，他现在只剩最后一次机会了。我们的高手，你一定可以完成这个任务的！哇，太好了，我们高手非常轻松的把这个僵尸打败了。高手本轮挑战满分。下一次考核将是我们的武器制造大赛。我们小菜鸟在这个白天来到了一片空地，老师的分配的要求是打造一个他能够制造出来的最厉害的武器。我们的小菜鸟啊，一定是没有做好复习工作啊，煤炭都拿来打造武器了，煤炭怎么可能做武器呢？他先做了一把小木剑，觉得可能实在是不够看啊，最后啊，小菜鸟制作了一把石头的剑啊，嗨，勉强算你过关吧。我们来看看高手今天会制作怎样的武器呢？能不能让老师眼前一亮呢？哇塞，高手的这个包裹里放了木棍，还有钻石。哇，高手先制造了第一把这个钻石剑。诶，他还有什么动作吗？他制造了2把钻石剑。哦，原来我们高手做了一把双持的2把钻石剑。哇塞，还很酷啊！2把钻石剑，战斗力那可是强很多啊。本轮考试依旧是我们的高手胜出。哇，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生存技能挖矿挑战。哈哈，我们的怪物学院的史蒂夫老师给菜鸟和高手设置了一个暗藏玄机的这个钻石墙。我们的小菜鸟啊，真的是太粗心了，什么都不管啊，直接上来就挖，哇，立马被这些 TNT 炸弹给炸死了。接下来看看我们的高手能不能顺利通过这关挑战呢？说实话，这个 TNT 藏的位置还是比较隐蔽的，即便是小贝我自己去挖，也有可能看不到呀。不过我相信啊，高手还是很认真、很仔细的，因为不管怎么说，今天这个毕竟是一场考试，老师啊肯定不会搞得这么简单。哇塞，果然我们高手一下就发现了这个钻石墙2个角落里有不一样的这个红石机关啊，他很快就把这个底下的 TNT 炸弹都给排除了。哼哼，小菜鸟啊，你要赶紧学习学习人家，看看人高手是多么的这个认真仔细。好，排除了这些所有 TNT 炸弹之后，应该可以开采了吧？我们高手想要先试探一下。好，把底下这个小沟壑给填上，我们高手开始正式开采这些钻石块了。诶，好像没什么问题了，太好了，我们高手应该可以顺利把这些钻石全部采完了。哇，什么情况？后面怎么突然来了个僵尸啊？你这大白天的，居然敢偷袭我们！哼，不过你这小僵尸构成不了什么威胁，我们的高手懒得搭理你，你再来骚扰我，我就送你归西了。哈哈，一个小僵尸啊，没关系，我们高手啊，很快就要把这些钻石墙全部采集完成了。看来这轮考试也是难不倒我们的高手的。小伙伴们，你们觉得高手今天的表现是不是很棒呢？哇塞，本轮考试又是高手胜出啦！最后一轮考试科目将是我们的武器修复。因为啊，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武器经常是会使用坏掉的，修复武器是我们的一个必要的技能啊。但是我们小菜鸟啊，平时总是这个好吃懒做，上课也不认真听讲。今天啊，他的这个石镐搞坏了之后啊，他都不会修。现在到了考试关头就很着急了。我们这小菜鸟也真的是有点傻的可爱啊。这个小石镐他修复不了之后，居然气得把这个小铁站台都给打坏了。小菜鸟，平时不努力，老大徒伤悲啊！小伙伴们，你们千万不能学习菜鸟啊，要引以为戒啊！好，接下来看看我们的高手如何修复他的钻石武器吧。武器使用坏了之后，肯定需要修复啊，是需要材料的。我们高手非常轻松啊，拿了一颗钻石就把他的钻石剑修复了。小伙伴们，你们学到了吗？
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了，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